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仔日要分享给大家是洪龙洪先生的好听的老歌《春天哪会这么寒》。顶天呢，我有踮咧教室内底唱这首歌。有同学听到啦，问讲老师你会当教无？有啦，会使啦，反正都有谱嘛，大家喜欢我就来分享。来，首先呢，咱唱这首歌互大家听，咱再来甲大家分享这首歌安怎唱来来，我们看一下音高这个是降一啦降一节奏呢是88这个调是降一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是88。1、2、3、4。为着彼时一句话，付出了代价。2、3、4，如今想要来解释，全然无机会。爱你永远袂后悔，只是心难过。如今想要来挽回，感情已经出问题，是缘分将咱拆散，害阮变甲这孤单，是命运逼咱无依无靠，忍受着束缚的拖磨。明知你要离开我，只有紧看，身边无人通作伴，春天哪会这呢寒？刚刚呢，简单的给大家从头到尾唱了一遍后边这句无唱了，为什么？因为这句反复啦，拢同款啦来，首先给大家介绍这条歌这是黄建明写的词甲曲真好听然后伊个简单然后咱看到呢有一个这种无同款的符号来给大家介绍一下。首先介绍这个叫做反复记号的起点一条乌线粗的，搁一条幼的，再搁2点这个是起点甲咱坐火车同款，有起点总是有终点嘛，有伫遮。咱头前呢唱头一段歌词，一直唱到遮遮有一顶帽像帽子一样的，它写个一就是唱，表示第一次的时候要唱这里唱到这里唱到这边唱到这边，唱到看到这一个呢这个符号跟前面这个符号正好相反它先来黑线它黑线在最后面，它中间呢是一个粗线在一些黑线细的它也是一样，可是呢它最后它最后才2个点点，它是一开始就2个点点，像照镜子一样的相反那这个是反复记号的起点，这个是反复记号的终点。好，我们看从头一直唱，看到终点的时候呢，请回去找起点才进去。爱你永远无后悔如今想要来挽回，爱看到他唱第2遍的时候一跳过来，请接第2个高帽子来，感情已经出问题看这是弦2条线这隔开主歌跟副歌就按这开始的副歌这首歌就是这样，然后呢一直唱到上后边唱到上后边来，然后这里会有间奏咱如果按头前唱到这呢反复过一遍结束这首歌真简单还好唱啦来咱大家介绍这首来，这首拄咱头前有看到这是降一调啦降一这个是降记号不是小写的 B 这是是降一啦降一调速度是88降一，我们来注看一下降一微来速度88个走落去3、4、1
二三四，嗦啦哆啦嗦嗦咪二，嗦啦哆啦嗦嗦咪，这个一是闭口音哈。注意着字是一句话，为着彼是一句话。啦嗦啦咪瑞二三四，啦嗦啦咪瑞二三四，呼出了大家二三四。呼出了大家二三四，嗦啦嗦咪瑞哆啦二，嗦啦嗦咪瑞哆啦二。有金想要来解说二，如今想要来解说二。做咪瑞啦哆啦嗦二三四，瑞咪瑞啦哆啦嗦二三四，全然无机会二三四，全然无机会二三四。好，来，咱按头前那个 A 段合起来了哈，第一段合起来来。为着字是一句话，付出了代价二三四，如今想要来挽回二，全然无机会。请接第二段。爱你永远袂后悔，只是心难过三四，如今想要来挽回，感情已经出问题。来，请注意一下，这个如今一定要闭口，如今就不对了哈，这不是树仔根的根，不是啊，今天的今。如今想要来挽回，挽有两个音，全然无机会，有三个音，全然无机会这段呢？感情已经出问题，感情已经出问题，这是闭口音哈。好，来，我们看副歌。咪嗦啦二三哆啦嗦咪，咪嗦啦二三哆啦嗦咪，咪嗦啦哆啦咪嗦二三，咪嗦啦二三哆啦嗦咪。咪嗦啦哆啦咪嗦二三，是缘是咪嗦啦，是缘分将咱拆散，害阮变甲这孤单，是缘分将咱拆散，害阮变甲这孤单。嗦啦哆瑞哆啦嗦啦嗦咪，嗦啦哆二瑞哆啦嗦啦嗦咪，这个嗦啦都半拍板。嗦啦哆二瑞后半拍才瑞哈，这不是正拍，这是后半拍哈这个呢这个烂嘛是后半拍哈。嗦啦哆瑞哆啦嗦啦嗦咪，再来一次这两个都是后半拍，一定要给它唱对哈。嗦啦哆二瑞哆啦嗦啦嗦咪，再一次嗦啦哆二瑞哆啦嗦啦嗦咪，
嗦咪瑞哆瑞哆瑞咪嗦二三，嗦咪瑞哆瑞哆瑞咪嗦二三，是命运变咱无依无我，忍受着束缚的拖磨。停，忍是闭口音，忍来，大家读一个来，做回来，1、2、3，忍。再忍一次，忍对啊，一定要嘴巴闭起来哈。是命运变咱无依无我，忍受着束缚的拖磨。停，嗦啦哆啦嗦嗦咪二。啦嗦啦咪瑞2、3、4，跟前面一样，为着彼是跟这个一样的哈，这一行啦嗦啦咪瑞有没有？这里这一行完全一样哈，嗦啦哆啦嗦嗦咪二。啦嗦啦咪瑞2、3、4，输赢在你要离开我，只有金金看2、3、4。同学可能看到这个岳云老师为什么把这个滑鼠一直摇，这样摇，我在打拍子啦，我在打拍子，下去就是打啊，上来就是会嗦啦哆啦，哎呀，我这样子拉，这个拉这两个拉，嗦啦哆啦，这两个拉都是后半拍，有没有啊？都是后半拍了，嗦啦哆啦嗦嗦咪，明知你要离开我，只有金金看，明知你要离开我，只有金金看，金金啊，金色的哈，这是闭口音哦，要注意哈。嗦啦嗦咪瑞哆瑞哆啦，瑞咪嗦咪瑞啦哆2、3、4，嗦啦嗦咪瑞哆瑞哆啦2。瑞咪嗦咪瑞啦哆2、3、4，身边无人通做伴儿，春天哪会这呢寒？身边无人通做伴儿，春天哪会这呢寒？刚刚我是示范给大家看的哈，就是打拍子是这样打，我们唱的时候要柔软一点哈。身边无人通做伴，春天哪会这呢寒？我们如果一定要唱的硬邦邦的，身边无人通做伴，还是跟着节拍器，那就不就变成10月庆典踢正步了嘛？这样太硬了哈，要软一点。身边无人通做伴，春天哪会这呢寒？过一摆啦，身边无人通做伴，春天哪会这呢寒？唱到这安尼就结束了哈。红龙红神仙呢，伊这句哈有加一点撒一点狗血哦，为什么就拖一个了哈？身边无人通做伴，春天哪会这呢寒？我们唱歌的时候呢，要想象哈，背后好像有40人大乐团在演奏，那我们唱到这家，他会等我们你呱，所以请不用放心没有开玩笑但是如果唱那个卡拉呢就不行了哈，卡拉你就一定要跟着节奏。喜欢我们介绍给你的歌吗？欢迎到 YouTube 来按赞、订阅、加分享。
今天这首歌就给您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